鸟类的话身体那么轻盈，如果你想去那边的话咱得坐船去，可是他没问题啊，你说这不是精灵吗？不用就死了，别动，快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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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住海岛啊，然后有海景房看海景，然后呢就是这种工作。我们这个岛上主要做的项目呢是叫做中华凤头燕鸥和大凤头燕鸥的人工招引项目，也就是把这个通过假鸟跟声音回放啊，把这个中华凤头燕鸥跟大凤头燕鸥卸到我们这个小岛设定的一个区域来，在这栖息繁殖。这个地方呢一直没有向社会找监测员，直到今年是第一次。你叫什么呀？我叫张鹏。就像发现新大陆似的，我的天，我说这个特别适合我，我就义无反顾就报了。他熟悉鸟类，然后他这个已经认识200多种鸟类。大他大王就喜欢文气，有那个一个那个就有那个。我有一些野外的就是户外的经验，就是适应这方面的就是环境啊，这个条件的话应该没有问题。好，嘿嘿，差不多了。嗯，下彭家的往下十米往是那个门。到这个岛上还有一个就是比较孤独是吧，我倒感觉在我这个个人的性格来讲的话，我可能更反而更适合这样的工作。我呢是以前就特别喜欢鸟，我2013年到了韩国以后啊，就是开始拍鸟，拍出来以后自己感觉哇，这种生灵给它固定在那个固定了以后，然后呢就是你自己去看的时候有一种就是说哦那种就是审美啊愉悦那种感觉。但是你看它吞下去了，这时候我想的话，人这一辈子能做几个自己想做的事情啊，就是说能有这么一次机会的话，如果能做上的话应该是无怨无悔啊。